各位线上的家人、弟兄姐妹，早安！感谢神，每到这个时刻都是我们所期待的时刻。我们要一起来亲近神，来敬拜我们的神，求告我们神的名。圣经上面说，天上地下没有别的名我们可以靠着得救，主的名大有能力，耶稣的名是我们的拯救，主就是我们的力量。而神他也要赐下那属天的盼望，那信心的意象就在我们生命当中。好像当我们有这样的一个信心的一个属灵的一个想象力，有一个我们期待所看见的事情成就的时候，神就要把那样的一个负担来放在我们里面。可能在你的生命当中，各个领域你都有想要看见的，你想要看见到你的家庭有一些翻转，有一些的改变，你想要看到你的职场有神的祝福，你更想要来看到神的国度那样的一个复兴的这样的一个景象，你想要看见到教会充满了得救的灵魂，你也渴望你在你的生命当中你所拥有的恩赐才干更多的来被神来使用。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追求神，让我们一起来敬拜，一起来祷告，因为知道我们所渴望看见的这一些的意象，我们所渴望看见能够成就的这些的意象，不是靠着我们个人的能力，不是靠着我们的势力才能能够来成就的，乃是依靠耶和华的灵方能成事。我们今天先一起来读这一段圣经的经文，好不好？我们就来找到我们的圣经，我们可以来翻到新约的以弗所书3:20-21，我们给大家一点时间来预备一下你的圣经、你的经文，在以弗所书3:20-21，我们翻到了，我们就一起来念：神能照着运行在我们心里的大力，充充足足的成就一切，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但愿他在教会中，并在基督耶稣里得着荣耀，直到世世代代，永永远远。阿们。相信这一段的经文大家都很熟悉，我们可能也常常用特别是前半段的这一节的经文3:20的经文，常常为自己来祷告说，神能够照着运行在我们心里的大力，充充足足成就一切，而且要超过我们所求所想。但是当我们今天来敬拜来祷告的时候，我们也更加来对焦到3:21的经文，我来念给大家：但愿他在教会中，并在基督耶稣里得着荣耀，直到世世代代，永永远远。阿们。当我们一切所求的，我们所渴望看见的，最后指向神的荣耀的时候，神也要因着我们所求他所喜悦的事情，他要使万事互相效力，叫爱神的人得着益处。我们必定要来看见神照着运行在我们心里的大力，充充足足为我们来成就一切。今天就让我们来浸泡在这两节经文的当中，好像就让我们的对意象的追求、对意象的渴慕有一个更完整的一个图像。我们不只是心里面有这样的一个渴望所看见的，我们也对焦在神的荣耀当中，相信神也要将他的心意更完整的这样的一个图像、更完整的这样的意象来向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来显明。有一点的时间，我们就先一起来预备我们的心，我们先来祷告，来预备我们的心，我们今天来更多来亲近神。不管你心中有多少的重担，这个时候是我们来卸下重担的时刻，这时候是我们全然来到神面前的时刻，我们可以坦然无惧要来到神的施恩宝座前，我们得连续，我们得慈爱的帮助。我们一起先来祷告，预备我们的心，
Hallelujah, 是要靠大卖样的啦。你可以开口不停祷告，如果可以，也鼓励你可以开口来方言祷告，来预备我们的心，来预备我们的灵，让我们在灵里面来跟神的同在来对齐。Hallelujah, 嘎拉巴西亚嘎拉巴亚哒哒哒，让我们不再被我们任何心里面的情绪感受所影响，我们继续的来开口，不要停止。乌亚那拉巴西亚那拉巴巴库拉拉巴亚哒哒哒巴库拉巴亚哒哒哒哒。He and the Labaya, she and the Labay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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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e Labaya，那一些的环境当中的杂音要一个一个来关掉。乌央拉巴西央噶拉巴央拉拉巴央拉拉巴央库拉巴央拉拉巴央库拉巴央噶拉巴央拉拉拉。乌央拉拉巴西央噶拉巴央拉拉巴央噶拉巴央拉拉巴央西央噶拉巴央拉拉。哈利路亚，亲爱的圣灵，我们欢迎你来这个时候来帮助我们每位弟兄姐妹，帮助我们每一个人来预备我们的心。哈利路亚，我们继续的来开口，继续的来开口。哈利路亚，来预备我们的心。Hallelujah！ 哦，卡拉巴亚拉拉巴亚拉巴亚拉拉巴亚拉，让我们的心能够归回安息，让我们的心能够平静安稳，主啊，让你的平安来充满我们。乌嘎拉巴西亚嘎拉巴亚拉拉巴亚拉拉，为我们放下这灵魂的锚，让我们的心能够来立定在你的同在的里面。乌巴巴巴库拉拉巴亚西亚拉拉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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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乌央嘎拉巴西央嘎拉巴亚拉拉巴亚拉拉拉巴亚拉拉巴库拉巴亚拉拉拉拉，乌央嘎拉巴西央嘎拉巴巴巴库拉巴亚拉拉拉巴亚拉拉巴亚拉拉拉拉，乌央嘎拉巴西央嘎拉巴，来渴慕神的同在。乌央嘎拉巴西央嘎拉巴亚拉拉拉，乌央嘎拉巴西央嘎拉巴亚拉拉巴亚嘎拉巴亚库拉巴亚嘎拉巴亚拉拉。乌央嘎拉巴西央嘎拉巴亚嘎拉巴亚西央嘎拉巴亚拉拉拉，继续来开口来祷告。我怎么要承认我们的软弱，承认我们的有限，承认我们心中一切的挫折、委屈，一些的困难，我们一些的不容易的这些的感受，我把全然交托给你。哈利路亚，交托给主，交托给耶稣，因为耶稣为我们卸下一切的劳苦的重担。耶稣使我们在他的里面可以有安息。乌央那拉巴西央噶拉巴亚那拉巴亚拉巴亚拉拉巴亚拉拉，让我们不再为生命忧虑。乌哇噶拉巴库拉巴亚拉拉巴亚拉拉拉拉巴亚拉拉，圣灵来为我们来关闭一切的外在环境声音以及我们内在声音的一些的杂音的频道，完全的来关闭这些的自我的控告、自我的论断、定罪。乌央嘎拉巴亚拉拉，还有这些外在环境的批评，乌央嘎拉巴亚西央嘎拉巴亚拉拉，错误的对待，乌央嘎拉巴亚西央嘎拉巴亚拉，不可能的思想，一切负面的谎言，乌央嘎拉巴亚拉拉拉，所有的这一些的环境，内在外在环境的声音都要完全来关闭，乌央嘎拉巴西央嘎拉巴亚拉拉拉巴亚拉拉拉巴亚拉拉拉。乌央嘎拉巴亚嘎拉巴亚拉拉，用赞美的话语来代替，用神的荣耀来代替。哈利路亚，西央嘎拉巴亚拉拉，我们就来开口来赞美我们的神，用赞美来代替一切的咒诅，用赞美来代替一切的忧虑。哈利路亚，西央嘎拉巴亚拉拉拉，继续来开口来赞美我们的神。你可以用悟性，你可以用方言来赞美神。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西央嘎拉巴巴库拉拉巴亚拉拉拉拉，赞美神的属性。赞美神的大能，哈利路亚！赞美神的荣耀，哦哈拉巴亚拉拉！赞美神的作为，乌央嘎拉巴西央嘎拉巴亚拉，库拉拉巴亚拉拉拉巴亚拉拉拉拉，乌央嘎拉巴西央嘎拉巴亚，赞美神的旨意，乌央嘎拉巴西央嘎拉巴亚拉拉，赞美神的国度，哈利路亚！嘎拉巴西央嘎拉巴亚拉，赞美神的话语。赞美神的真理，哦，赞美神的圣洁，赞美神的公义，赞美神的慈爱，哈利路亚，赞美神的怜悯，赞美神的拯救，我们要来赞美你，赞美你，哈利路亚，嘎拉巴亚拉拉，哦，让赞美的能力，让赞美的声音来充满我们的生命，
哦主啊，不只充满我们的生命，也要满溢出来。哦主啊，主啊，要来充满在我们所在的地方。哈利路亚，主啊，要来转化一切的属灵的空气，转化一切属灵的氛围。哈利路亚，主啊，主啊，让我们转化，带领我们进入到你的同在的里面。哈利路亚，谢谢主，谢谢主。哈利路亚，嘎拉巴西，嘎拉巴巴巴库，拉拉巴亚，拉拉拉拉拉，乌亚拉拉巴西。Yana la ba yana la ba yana la la, o yanga la ba she, yanga la ba yana la ba ko la ba yana la la la, o yanga la ba she, yanga la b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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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ko la ba yana la ba yana la la la, o yanga la ba ko la la ba yana la ba ya she yana la ba yana la la la, o yanga la ba she, yanga la ba yana la la ba ko la la ba yana la la la, e yanga la ba ya she, yanga la ba ke.Ooh la la ba she ya la la la, ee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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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 ya she, so la la ba she, ya la ba ye ya la ba she ya la la, ooh ya la la ba she, ooh la la ba ya.教会的主，你是教。
耶稣全世界万有的主，耶稣全世界万有的主，从起初直到最后，我心的依靠永远都是你，耶稣，耶稣，耶稣，我全人生命的主，耶稣，我全人生命的主，从起初直到最后，生命的救主永远都是你，耶稣，耶稣，耶稣，全世界，耶稣，全世界万有的主，耶稣，全世界万有的主，从起初直到最后，我心的依靠永远都是你，耶稣，耶稣，全属我全人生命的主，耶稣，我全人生命的主，从起初直到最后，生命的救主永远都是你，耶稣，耶稣，我心别无所求，无人能与你相比，耶稣，你是中心，我一切都围绕着你，只为你，我生命的主，我生命的主。耶稣全世界万有的主，耶稣全世界万有的主，从起初直到最后，我心的依靠永远都是你，耶稣，耶稣，耶稣，我全人生命的主，耶稣，我全人生命的主，从起初直到最后，生命的救主永远都是你，耶稣，耶稣，我心别无所求，无人能与你相比，耶稣，你是中心，我一切都围绕着你，只为你，我心别无所求，无人能与你相比，耶稣，你是中心，我一切都围绕着你，只为你，我心别无所求，无人能与你相比，耶稣，你是中心，我一切都围绕着你，只为你，从我心直到主天，耶
稣，你是唯一，我全然为你，一切全然为你，从我心直到足天。耶稣，你是唯一，我全然为你，一切全然为你，从我心直到足天。耶稣，你是唯一，我全然为你，一切全然为你，从我心直到足天。耶稣，你是唯一，我全然为你，一切全然为你。愿你的荣耀充满我们的教会，愿你的荣耀来充满教会，愿你的荣耀来充满教会，来充满教会，来充满教会，来充满教会。耶稣成为我教会的主，耶稣成为我教会的主，万膝都要跪拜，万口要承认你是救赎主。耶稣，耶稣，耶稣成为我教会的主，耶稣成为我教会的主，万膝都要跪拜，万口要承认你是救赎主。耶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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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耶稣。
让阿拉巴谢继续的来敬拜，继续的来歌唱，哈利路亚，我们继续的来开口来敬拜，继续的来开口，哦呀拉巴谢，哈利路亚，哈利路亚，阿拉巴谢啊那那那那那那。哈利路亚，阿拉巴西呀，那那那那那，哈利路亚！是的，神能够照着运行在我们心里的大力，充充足足的成就一切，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但愿他在教会中，并在基督耶稣里得着荣耀，直到世世代代，永永远远。阿门。主啊，这是我们的祷告。哦，主啊，这是我们的渴慕。哦，我们要看见。哦，主啊，从你领受而来的异象。哈利路亚，主啊，就在我们生命当中的每一个领域，我们要看见神的作为，我们要看见神的心意。哦，主啊，我们宣告，主啊，你的荣耀充满在教会当中，你的荣耀也一直来充满在每一个属神的百姓的生命当中。哦，主啊，但愿你在教会当中，在基督耶稣里得着荣耀，直到世世代代，永永远远。哦，主啊，是的，主啊，你能够照着运行在我们心里的大力，充充足足成就一切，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哦，主啊，今天我们在敬拜当中，哦，主啊，我们更多领受从你而来属天的信心，胜过世界的信心。哦，主啊，胜过世界的能力，主啊，在我们的里面，在基督耶稣里面。哦，主啊，圣灵，你这时候也来启示，来向我们来显明。哈利路亚，西安阿拉巴库拉拉巴亚那那那。乌呀拉巴西呀那拉巴呀那拉巴呀那拉巴呀那那那那，乌呀嘎拉巴西呀嘎拉巴呀那拉巴呀那拉巴库拉拉巴呀那那那那，乌呀嘎拉巴呀西呀嘎拉巴呀库拉巴呀那那拉巴呀那巴克呀那拉巴呀那那那，乌呀嘎拉巴西呀嘎拉巴巴库拉拉巴呀那拉巴呀嘎拉巴西呀嘎拉巴呀那那那，乌呀嘎拉巴西呀嘎巴呀那拉巴呀库拉巴呀那那那。乌央嘎拉巴西央嘎拉巴呀那拉巴呀嘎拉巴呀那那那，哦主啊，就求你赐给我们从你而来的异象。哦主啊，如同亚伯拉罕他怎么样看见到，他在信心里面已经看见他的子孙，他的后裔要如同天上的星，海边的沙。主啊，你也让我们看见到，哦主啊，如同亚伯拉罕这样的应许。哦主啊，你成就在我们生命当中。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主啊，让我们带着这样的异象的盼望。哦主啊，看见到，哦主啊，主啊，一切都在你里面有可能，在你的里面一切都有可能。哈利路亚，主啊，那原本不行的，原本不能的，哦主啊，要成为超自然，要领受这超自然的动工，要看见到这超自然的神迹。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主啊，以至于我们的言语、行为、心思、意念不再一样，我们开始有这样的一个信心的能力，有这样的热情，有这样的一个盼望，也更多知道我们自己是被神所爱的，我们是蒙福，我们是被看顾的，以至于我们有信心，我们不惧怕的能够来前进，而且我们知道我们是你的儿女，你是我们在天上的父，我们可以放胆的向我们在天上的父来祈求。我相信今天我们的弟兄姐妹，你真的会领受到神给你的异象，可能你已经有一些领受了，今天我们宣告，神要让那个图像更加的清楚，圣灵要更多的来充满你，来启示你。可能有的弟兄姐妹，你好像过去在这部分的领受，你会有一些的障碍，你一直无法突破。我们今天宣告，神来打开我们属灵的眼睛，信心的眼睛，让我们真的能够看见，以至于我们能够来向着标杆直跑。我们不再胆怯，我们有这样的负担，有这样的热情，有这样的一个属灵的期待，我们愿意来奔向这个祭坛，愿意来向着这个标杆来直跑。我们的生命不再过一天算一天，不再浑浑噩噩没有方向，我们的生命唯有一个方向，就是来指向耶稣的荣耀，指向神的荣耀。我们的生命也唯有一个中心，就是耶稣基督是我们生命的中心，
以至于我们可以过一个有标杆、有意向、有信心、有盼望的人生。哈利路亚！我们就有一点时间，你可以去安静一些的祷告。当中有一些人，神给你有一些的恩赐，给你有一些的能力，你也知道你有这一方面的才华，但是你可能觉得好像这个能力不足以搬上台面的那种感觉，以至于你觉得你好像就是只要这样子就好了，或者这方面是你的兴趣，但神好像要让你在信心里面有一个新的看见。孩子，你不要以为你只有这一些，凡有的我还要加给他，凡有的我还要加给他，好不好？就把你生命当中的那个1000两拿出来，就来祷告，跟耶稣承认说，耶稣，我愿意把我的恩赐，把我的能力来交给你，我把我的才华交给你，有的是我与生俱来你已经给我的，有的是在我过去的生命的经验当中，我操练我所去发掘得来的。主要让这一切不要埋没在我的生命当中，主要不要埋没在我的生命当中，主要不要直到我年老，当我离开这世上的时候，才发现原来这些我都还没有使用，这些原本可以倍增的，但是它却没有倍增。主啊，我要奉耶稣基督的名来破除这些的限制，破除这些的障碍，破除这些信心的拦阻。主啊，破除这些从仇敌而来的蒙蔽，因为仇敌要来蒙蔽你，仇敌让你受到这些的限制，不要让你能够为神而活。仇敌让你受到这些的限制，他让你不能够倍增，以至于能够来发挥影响力，因为仇敌他惧怕，仇敌他受到威胁。所以甚至在我们当中有一些人，你因着想要来追逐这样的意向的时候，仇敌会让你看见到不同的画面。我要奉耶稣基督的名把这样的画面关闭，奉耶稣基督的名宣告有一个眼光眼目的转向，来转向耶稣，转向耶稣。耶稣是你的主，耶稣是爱你的主，耶稣认识你，耶稣知道你，你是神所创造的，他知道你可以有多大的潜力，有多大的影响力，为他而活，为他的国度来奔跑。哈利路亚，主，谢谢你，圣灵继续来启示我们，圣灵继续来充满我们。哈利路亚，继续来恩膏在我们当中。主啊，除你以外，在天上我还有谁呢？除你以外，在地上我也没有所爱慕的。在这个时候，求你夺去我的眼目，我的心思，我的意念，我所有的一切，让我专注在你的身上。即便我的环境有再大的困难，即便我的身体有再多的软弱，但是主啊，
在这个时候，你让我专注在你的身上，求你使我与你四目相对，好叫你的爱、你的怜悯、你的恩典、你的医治来充满我。在这样的同在里，只有你跟耶稣，你看着他，他看着你，他要先来恢复你的身体，恢复你的心。好像有一些人，你常常觉得你自己是匮乏的，你是不足的，神在这时候要赐下力量在你的生命当中，让你可以从这个不合神心的感觉当中出来，因为你是富足的，你是有神的眷顾的，你是有神的供应的。有一些人你常常为着一些疾病在搅扰，好像你身体常常被一些疾病在搅扰，是一个长期的疾病，甚至医生跟你宣告说这个是没有办法根治的，但是神的力量、神的医治要大过医生的宣告，这个医治今天要在你的身体上涌流，这个医治今天要来医治你的身体，使你的身体得着全然的恢复。有一些人真是你最近听到一些噩耗，关于你的身体或是你家人身上的疾病，好像你非常的就是觉得彷徨，但是神说他是你的安慰，是你的力量，而且他的医治也要在你的家族当中来涌流，直到千代跟万代。主啊，我们相信你的医治在这个时候要来医治我们的身体，你要来释放我们的心，得着属天的自由，你要恢复我们成为你造我们时那柔美的形象，没有任何疾病的样子。主啊，我们感谢你，主啊，我们赞美你，你是救，你是救拔我们的神。主啊，谢谢你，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主啊，我们赞美你，哈利路亚，我们赞美你，主啊，没有任何的限制能够拦阻我们来行出神的旨意。哦，主啊，当我们领受我们生命当中的意象的时候，我们可能感受到我们自己的肉体有一些的限制。哦，主啊，但是你是我们的福分，直到永远。哦，主啊，我们生命即便衰退，主啊，我们却要看见到你的心意，我们却仍要向着标杆来直跑。哈利路亚，主啊，我们。因此我们更加来谦卑来倚靠你，主啊，因为真的知道，主啊，这不是我们靠着自己能够来做到的，这不是靠着我们自己能够完成的。哦，主啊，你也赐下你的医治，哦，主啊，赐下那信心，哦，主啊，不管需要付上多少的代价，主啊，让我们都因着有这样的一个负担，有这样的热情，我们的心就不受到限制，我们的心不受到限制，哦，主啊，我们的生命也开始有一个突破跟提升与跨越。哈利路亚，谢安嘎拉巴亚纳达，哦，求主来加增我们的信心，求主来加增信心，让你有信心得医治，让你有信心能够知道你能够来付上这个代价。我们当中有一些你知道你需要付上一些代价，但是你的心里面有抗拒，神要把这个抗拒来挪去，神要让这个热情，让这样的一个好像属灵的这样的圣灵在你里面来焚烧，有这样的一个火热，要来多过这一些的你对付上代价的惧怕。哈利路亚，主啊，我们求你来，圣灵的火继续来燃烧我们的生命，点燃我们生命当中的祭坛。我们当中有一些你的祭坛上面，你的火已经，火苗已经渐渐的消退。我现在奉耶稣基督的名，我主啊宣告，主啊，你怎么样？过去借着按手，过去借着我们生命当中所领受的这些的恩赐，我主啊再次如火来眺望起来，圣灵的火来向下，哦，主啊来焚烧我们的生命，复兴的火来燃烧我们的生命，让我们祭坛，让我们生命的祭坛再次有火。再次有一个复兴的火来临到，阿肋路亚，谢阿嘎拉巴亚纳纳，更多的向主来开口，大胆的向神来求，来求神的国，来求神的义，乌亚纳巴谢阿拉拉巴亚纳纳巴亚库拉拉巴亚纳纳纳，乌亚纳拉巴谢阿
拉拉巴库拉拉巴亚拉拉拉拉，乌亚嘎拉巴西亚嘎拉巴亚巴库拉拉巴亚拉拉，乌亚拉巴西亚拉巴亚拉拉巴库拉巴亚拉拉拉拉，乌亚拉拉巴西亚拉拉巴亚拉拉。哦，抓地板们里面属灵的渴慕。哦，亚嘎拉巴亚嘎拉巴亚拉拉，乌亚嘎拉巴西亚拉拉巴亚拉拉。我让我们开始有一些的行动。乌嘎拉巴西亚嘎拉巴亚拉拉巴亚库拉巴亚拉拉拉巴亚拉拉。乌亚拉巴西亚嘎拉巴亚拉拉拉巴亚库拉巴亚拉拉拉拉拉拉。乌亚拉拉巴西亚拉拉拉拉。抓很多事情在我们生命当中，我们看来好像是那又大又难的事情。我们也知道，不管是我们生命当中我们所渴慕所成就的这样的意象，甚至我们知道我们在旌旗教会当中，我们有这样的职堂宣教的意象，建造教会的意象，这是很伟大的一个意象，这是一个很远大的目标，不是靠着任何一个人，不是靠着任何一个人就能够来完成的。而对照到我们生命当中很多事情，我们也知道我们真的做不到，但不是因此我们就说我们不要。主要我们要来改变我们的话语，主要我们要来改变我们的心态，主要我们要说，主要我们要，我们要看见到你的复兴临到教会，我们要看见到你的复兴临到我们的生命。主啊，我们的口不再说我们不能，我们不行，我们的口不再有这些的理由跟借口。主，让我们口中所述说的，主啊，是你属天的意象，如同保罗他领受的意象，他做见证说，故此我没有违背那从天上而来的意象。主啊，愿感动保罗的灵，主啊，也加倍感动我们每个弟兄姐妹，也特别是旌旗教会的每一个弟兄姐妹。主啊，你让这使徒性的这样的渴慕来放在我们里面，主啊，带下这使徒性的恩膏来充满你的教会。我们相信你能够照着运行在我们心里的大力，就要充充足足成就一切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我们感谢赞美你，主要就把那样的一个愿意付代价的，愿意委身在这意象的来 心智来赐给我们，来赐给我们圣灵来帮助我们，圣灵来帮助我们。也因此我们知道，主啊，我们还有很长的路要走，但是不是因为看路途遥远我们就觉得再等一下，或者是觉得那不可能就算了。主啊，来帮助我们，圣灵赐下力量来帮助我们，赐下这意象的力量来帮助我们，让我们开始从我们今天，从我们生命当中任何一个，不管是我们的话语，不管是我们的思想意念，不管是我们的一个行动，都开始有一小步一小步的一个跨越，都先有一个开始。主啊，把那奔向意向的那个起步，那一个开始，那个最重要的第一步，在新的一年当中来继续来带领我们有一个跨越。好吧，我们都来祷告，让我们生命开始有一个跨越，有一个翻转，有一些的改变。我们宣告属灵的改变来开始来充满我们生命，神带下一个改变的力量在我们生命当中，哈利路亚，以至于我们开始看见到我们在前进，那不是不可能的，哈利路亚，主啊是可以的，哈利路亚，西安阿拉巴亚库拉拉巴亚那拉巴亚库拉拉巴亚那拉拉巴亚嘎拉巴亚那拉拉拉拉，哦呀啦啦吧西呀啦啦吧呀啦啦吧呀啦啦吧西呀啦啦，主啊主啊，在我不能的，在你凡事都能，在你凡事都能，在你凡事都能，哈利路亚，主啊带领我们，哦主啊开始看见，哦主啊开始领受，哦主啊我们开始在我们生命当中的每一天，让我们不断的来前进，哈利路亚，主啊你来推动我们，
哦，主啊，来激励我们，基督的爱来激励我们。哈利路亚，谢阿嘎拉巴呀，库拉巴呀，那拉巴呀，嘎拉巴，库拉拉巴呀，啦啦啦啦。开始为着你的这些的言语行为，心思意念来祷告。哈利路亚，嘎拉巴，谢阿嘎拉巴呀，那拉巴呀，库拉巴呀，那啦啦啦啦。乌呀那拉巴西呀那拉巴呀卡拉巴库拉巴呀那拉拉巴呀拉拉拉拉乌呀那西呀那拉巴呀那拉拉拉乌呀那拉巴西呀那拉巴呀拉拉巴库拉拉巴呀那拉拉拉乌呀那拉巴西呀那拉巴呀那拉巴呀西呀那拉巴呀那拉拉乌呀那拉巴西呀那拉巴呀库拉巴呀卡拉巴呀那拉拉乌呀那巴呀卡拉巴西呀那拉巴呀卡拉巴呀那拉拉拉乌央嘎拉巴呀，西央嘎拉巴呀，那那那，乌央嘎拉巴，西央嘎拉巴呀，库拉拉巴呀，那那拉巴呀，那那那那，乌央嘎拉巴，西央嘎拉巴呀，那那那，乌央嘎拉巴呀，西央嘎拉巴呀，那那，乌央嘎拉呀，嘎拉巴呀，库拉巴呀，那那拉巴呀，那那那。哈利路亚，主啊，你带领我们，主啊，你来祝福我们每个弟兄姐妹。我主啊，知道要完成这样的我们生命当中的一些意象，要完成教会的意象，需要团队，也需要资源。我主啊，你把那能够跟我们同分意象的人带来。我主啊，把各样的恩典跟资源都带来。我主啊，甚至我们当中有些弟兄姐妹，我主啊，需要遇见，他需要属灵的伴侣。主啊，你把属灵的伴侣。主也来带领我们，带领到我们身边来。主，你怎么样让以撒看见利百加？主，你怎么样把利百加带到以撒的生命当中？主，愿你来祝福我们当中一些弟兄姐妹，特别是我们单身的弟兄姐妹，不管任何年龄层，不管是年轻的或是已经寻求很久的，主，你来祝福我们，让我们的情感，让我们的婚姻也带出这样意向的能力。主，帮助我们，怜悯我们。有时候我们一些弟兄姐妹在情感上面特别软弱，你来帮助我们，来保守我们的心。主，也让我们能够在专注在神的荣耀的意向的当中的时候，我们也开始发现，你好像让我们能够跟一些人走在同样的路上，以至于在这当中可以开始领受从神而来的感动。主，你来祝福我们的情感，祝福我们的婚姻，在意象当中的成就最永恒的美好，是最美好的永恒，同奔天路，同心同行，一起来服侍神，一起来建造神的教会，让神的旨意能够来行在这地上，如同行在天上一样。谢谢主，哈利路亚。在约翰一书五章十四到十五节说，我们若照他的旨意求什么，他就听我们，这是我们向他所存坦然无惧的心。既然知道他听我们一切所求的，就知道我们所求于他的无不得着。主啊，我们要再次的为教会里面的众弟兄姐妹来向你献上感谢。谢谢主，你赐下你的心意让我们明白，好叫我们能够照着你的旨意求，并且是主耶稣，当我们开口来向你祈求的时候，你就听我们，你就帮助我们。是主啊，让我们一切所求的都是照着你的旨意求，也求你真的是打开我们灵里面的眼睛，让我们能够清楚地看到你的心意，知道怎么样的来与你同工。所以主要谢谢你，谢谢你就这样子带领我们每一个人前面的路，带领我们教会里面众弟兄姐妹走在你所为我们安排的一切计划里。所以主啊，我们知道我们原本就是你的工作，就在你里面造成的，你要为我们叫我们行善，这一切
都是你所预备叫我们行的，所以我们就知道我们所需要的你都准备好了。就让我们能够这样子坦然无惧的来到你的面前，知道我们向你祈求，你必听，并且也要得着我们的心，让我们知道怎么样的来与你同工，与你同行。谢谢主，赞美你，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为着旌旗教会，为着我们众弟兄姐妹来向你献上感谢，哈利路亚。主，谢谢你让我们能够在教会当中，在神的家中，我们被喂养，我们有生命的成长装备，能够成为主的门徒。主啊，就在这新的一年，我们就有这样的一个盼望跟祷告。神啊，愿你能够照着运行在我们心里的大力，充充足足的成就一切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但愿你在教会中，并在基督耶稣里得着荣耀，直到世世代代，永永远远。阿们。感谢神，我们今天的聚会就到这里，但圣灵的感动持续要运行在我们生命当中。愿神继续带领我们的每一天。